取掉隐藏真容的面具，今天我们来玩 Hero Toys 的迪亚波罗。这次到手的大菠萝是个1:10的比例，很有分量，高度在26厘米左右。相比之前的热门的1:12降萌鳄鱼，体型上要稍大一些。这位角色的出处是附身艾丹王子之后现出真身的暗黑二造型的大菠萝。我们这些成长于 PC 兴盛时期的90后、千禧一代的80后，亦或是更早的70后，一定都非常熟悉。小时候我去我妈单位年轻的男同事的电脑里暗黑2是必装游戏之一不过如果是稍年轻的玩家，可能更熟悉3代的莉亚波罗，也就是艾丹之女的性感造型。这款大菠萝的整体形象是偏向卡通一些的，但用了偏写实的细节刻画和上色处理，在这个比例下用这样一个美系卡通的风格，我觉得是个不错的方向，一定程度的保留了狰狞的那种冲击感，但又和大比例的纯写实雕像有了区分。肩部的尖刺设计，尾巴末端的尖刺分布，我们都能明确的对比出这款大菠萝造型来源于风暴英雄里的迪亚波罗，也是类似的美系卡通风格这是个非常讨喜的选择，魔兽、风暴都偏向于这样一个方向。面相又会发现和风暴的原画稍微有点区分比原画人脸好看不少，更接近风暴英雄花村 CG 动画里的形象，就是更兽性一些。仔细看到近期暴雪的多款作品里的大菠萝，会感觉这个脸结合了风暴的 CG 造型，也杂糅了暗黑2重制版的那种野兽的面部，是一个融合出的结果。不过我认为写实一些的暗黑2重制版造型和炉石传说造型呢，更兽性修长一些。暴雪官方的胸像就接近这个风格，我觉得也是不错的。细节完赏的头部，面相整体挺帅门牙这里做成了兔牙，让我有点遗憾。这里牙齿可以学风暴 CG 造型，分一下大小种类可能会更好。嘴部可动，还能看到舌头的细节。脑门上的灵魂石是红色的，并且比较通透。两侧的恶魔角是可以转动的。脖子的动作幅度意外的还挺大就是挺多方向的动态都可以表达出来。为啥说意外呢？就是因为全身关节的可动幅度倒是都不太大，把玩自由度不高不过依然能做出迪亚波罗爬行的姿态，并且尾巴的这一段一段的造型还真实的还原出了多节的可动性，同时还因为是软胶，把玩手感还不错。但站立的时候不能站得太前倾，脚踝承受力度不大，容易倒。整体的尖刺看起来很扎手，确实扎手，都不好拿但其实都是软胶不用担心真的被划伤，而且脚本身也不用担心会磕坏了，并且身体逐渐扩散到印制尖刺的这些能量呢，厂家是有用荧光漆来刻画的。我们家的死亡之翼雕像也有这个玩法，可玩性不错，只是这款大菠萝的上色表现得略糙了一些，尾巴的母头接屁股的公头非常紧，如果需要安装尾巴，记得借助吹风机否则手会很疼的。接着就是这款大菠萝套件的其他配件了，挺少的。赫拉丁姆方块是预定才会赠送的特点，也是暗黑3里卡耐魔盒的低配版。闪电吐息造型的特效件呢，也是偏向卡通风格的造型，透光后挺好看的。安装就是把下盒打开，嘴巴的内部有防呆的孔位，插入就可以了。我觉得这里的特效样式把控得很好，和这款迪亚波罗本身风格呢是保持了一致的，是那种美系卡通的风格。而握拳手嘛，就是普通的一对握拳手了。OK， 很快就看完了。这款迪亚波罗东西倒也不多，也会让我想到我们家之前玩过的 NECA 的风暴英雄系列的各种人偶。这款整体还是非常优秀的，我觉得是多个暴雪作品里迪亚波罗的一个大集合。我们家曾经都是爆白暴雪的游戏尤其是魔兽世界，甚至可以说是连接我们家我和章鱼的桥梁，我们俩都是牧师暗黑我就没什么兴趣了，就把剧情过了一遍，我也没什么兴趣继续刷了。除了暗黑的这款大菠萝，其实暴雪还是有很多英雄的嘛，希望厂家大干快上多来点暴雪的英雄。